大家好，我是桀骜的一名新主播，一首《惊雷》送给你们啊，喜欢的多多评论，多多转发。10890，惊雷这通天了修为，天塌地陷，紫金锤我紫电，我卷起了火焰，手电雷旋剑惊天变，乌云那驰骋沙场呼啸剑雨断，坐井踩过空军恨我手持雷影刃，天地沦陷几个战壳，不能打折挂手的管他天是否有灯火，我剑出鞘魂血滑夺，定好太极八卦剑魂，暴风惊现命中剑，踏惊天大众平山百万军中灭硝烟，乾坤八卦剑剑换手，暴风惊天山河抖，三魂七魄正宗大神由我掌控，有猛虎记住武功在我手，杀伐尽在猛虎口，杀出九十一毒经万无解出口，笑看红尘人世间我。必须修炼北城千我儿等征服者苍天，我山东敢是数顶尖，功成名就这天地，我情只为你而立，多情不义立自立，我此生只修这忠义，翻越赤道杀入军中，执行上将的头颅，只为了光复我东吴，那再次踏足这江湖，我大元首中华脚踏云州河，蛟龙了乍现群雄，尽是灵隐之中雪飘落，再上三十十里桃花，他就降下了一刀疤，像风像雨像飞沙，那么像空气那么好来抓，132阵风我修持，人山人海中看云落下望星空，就像断了线的筝，88:0把火烧，32:0刹那，谁还记着我的话，就记住我还没放下，一种心酸找不由我迎着暴雨一走，就像天上的小城，我只中飞向掠的口，感谢大家收听啊，一首惊雷。